画面中白色轿车就翻覆在捷运轨道旁边。今天凌晨五点多，在淡水中正东路一段与淡金路77巷的旁边弯道，发生了一起翻车意外。警方表示，在获报之后到现场，就看到白色轿车翻覆在捷运轨道旁边，而车上有两位民众，分别是23岁的车主黄姓男子与26岁的黄姓女子，都已经自行爬出车外等待救援。警方于今天5:20接获一起交通事故，事故地点是在淡水区中正东路一段与淡金路77巷旁，车辆翻覆掉落在捷运的轨道围篱旁。伤势部分，车上两人手脚受多处的擦伤，没有生命危险。初步经车上25岁的黄姓女子供称，当时她是车辆的驾驶人，驾驶搭载22岁的黄姓男友人。事故的原因是因为天雨路滑导致车辆失控才往外翻覆。警方表示，车主黄姓男子向警方供称，开车的是黄姓女子，而他当时正坐在副驾驶座。不过警方对于双方进行酒测，黄姓女子酒测值为零，而男子却高达0.35毫克，明显超标。而女子向警方表示，因为天雨路滑才会转弯的时候冲破围篱翻车。这部分警方到场处理事故时，车上两名男女已经有自行爬出车外。本案驾驶人这部分需要在调阅沿线的监视器，以及待车辆脱掉后检视行车记录器，才能做进一步的厘清。本案因为翻覆的地点接近捷运轨道，因轨道有高压电通电当中，经联系捷运局，需等待本日凌晨捷运停驶后断电后，才能进行车辆的脱掉以及车体检视的程序。警方表示，初步判定是驾车不慎失控翻覆到捷运围篱旁边，但是因为事故现场为捷运轨道路线，通行时间有高压电流，必须等待捷运停驶之后再进行脱掉处置事故车辆，目前不影响捷运通车。不过警方到场时，两个人已经走出车外，到底是否有酒驾行为还是有顶替的情况，警方还得调阅沿线的监视器画面，厘清车辆的驾驶，确认有无酒驾。记者许敦英，淡水采访报道。